老夫看破无上奥，可为麒麟，可化凤凰，形体随心而变。吃什么很重要吗？去你！就叫二秃子好了。啊嘿！我原名孔求己，曾是巴域修士闻风丧胆的孔雀尊者，彼时灵雨流光，振翅尖刚风岁月。不说无敌巴域也差不多了。作为我这等天骄，自然不甘心永远待在下界牢笼。为了寻找通往上界的法阵，老夫来到了太古神山中的天神山，却在此地邂逅了此生挚爱梦兰妹妹。那时的她练功出了岔子，好在有我出手相助。老夫才华横溢，实力冠绝巴域，而她为天人族的娇女，天造地设，再加上英雄救美，我们两个很快就坠入了爱河。看尽世间繁华，私定终身。他将族中定情信物取出，赠我灵犀耳坠那夜，太古神山的星河都化作了嫁衣。然而好景不长，天人族竟然要棒打鸳鸯，选择和金鹏族联姻。我的梦兰沦为了大族之间的交易，真当老夫是软柿子了？我连夜带着梦兰偷走了金鹏族的阵图，计划从太古法阵中离开。可算计一切，却算不到这阵图本身就残缺一角，无法打开传送通道。金鹏族的强者和天人族的强者纷纷赶至，有本事单挑啊，就是一个对一个，谁也不许犯规。可惜像我这种守规矩的强者不多，双拳难敌四手，被打至重伤跌落悬崖。虽然我勉强存活，但按照剧情，一般跌落悬崖都有机缘，我怎么就找不到？算了，如今伤势在身，也带不走梦兰，还是修复阵图要紧。四处寻找残缺部分和修复法阵的秘宝，最终在百段山中凑齐了残图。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老年穷。等老夫龙王归来，我会夺回失去的一切。可刚刚涅槃法力尽失的关键时刻，被一个熊孩子带走。因为我如今浑身无毛，遭到了10号一群人的嘲笑，还拿老夫和一只傻不拉几的大红鸟相提并论，竟然给我取名二秃子，还要老夫给这傻大春当小弟。小弟，狗都不，当当的就是小弟。没办法，现在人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。如今法力尽失，若是拒绝，说不定就成为白切鸡了，毛都不用拔。随后被10号带回了石村，被柳神帮助稳定伤势，长出了些许羽毛，并且还可以化成人形了。不仅帅了，声优都变了。早知道公司福利这么好，不用威胁我都要来。就是那傻不拉几的大红鸟，天天和我斗嘴掐架，但几年的相处，收获还是颇丰。不只是修为，还交了许多真心的朋友。在石村炊烟袅袅中，我逐渐嚼出了人间烟火的滋味。后来云溪邀请10号去往太古神山，帮助他们开启上界的传送法阵。我内心纠结，但昔日恩怨迟早都要面对。老夫便随着10号来到了天神山，终于见到了日思夜想的梦兰妹子。昔日一别，梦兰回到族中便闭关不出，宁死不嫁。其长兄云沧海在族中地位颇高，见到妹妹如此，也不忍再棒打鸳鸯。如今更是允许了我们2人携手同行。如今前往上界的通道打开，下界巴域大劫也将起，老夫便与梦兰妹子一同去往了上界，更是与上界族人相认。因为我英俊潇洒，加上天赋异禀。好吧，是因为临走前柳神送的一枚金色柳条，让我成为了孔雀神主的小跟班。因为神主年轻时曾受惠于祖祭灵，才有了如今的成就。他一直视柳神为恩师，也因此，当后来听说天人族抓到的荒小子是柳神的弟子时，他敢强势对抗天人族。当然，起初的神主只是想来感受一下雷帝传承，才前往天人族要见荒。我也顺便去见见是何人，能在短短时间把上界闹得鸡犬不宁。但一句二秃子，让我心神不宁。刚要怒斥，却看见这血肉模糊之人居然是我的好兄弟10号啊！我瞬间暴怒，转身对着天人族看守者一阵族谱问候，真是气愤填膺。他爷爷的，这是我兄弟，敢这样对他？你们天人族是想找死吗？是谁把他打成这样的？真是丧尽天良！血色平原10万里，荒九死一生，送你族少女归来，却得到的是牢狱之灾，真是为兄弟感到痛心。我知道仅凭我还无法为10号讨回公道，所以老夫急忙带着他去往了孔雀神主身旁。而柳神弟子的身份足以让神主拼死相护了。
若是只有天人族，神主自然不惧。但可好巧不巧，一堆上界教主纷纷赶来，剑拔弩张之际，一位叫叶青仙的仙子降临，力排众议保下了10号。不得不说10号这小子人缘真好，柳神相护，仙子相救。他是潇洒走了，我可惨了。回到族中，被神主丢进了祖地，开启地狱磨练，修为不够不准出来，一关就是100年啊！你知道我这100年是怎么过的吗？此时早已进入末法时代，10号也踏入了至尊境，带着800子弟兵杀上了9天，为醉血洗刷冤屈，清算之前的仇敌。3000道州被他掀得天翻地覆，在他们覆灭冥土的时候，我抓住机会将傻不拉几的大红胖揍一顿，终于让我爽了爽。但看着10号也是一声叹息，世事无常，大肠包小肠。昔日一起互相掐架又一起共患难的兄弟，现在已经是9天10地无人可敌的强者。他也终将一展鲲鹏翼，冲破9重天。就像柳神说的，或许这个纪元一切都将葬下，10号只能一个人回首往昔，独伴神道。我只不过是他无数岁月里的点滴碎片，连望其背影都做不到。但10号这小子还是太念旧了，明明自己还有那么多事情，却还是抽空将我们这些10村曾经的老伙伴们挨个的封印，试图躲过那场席卷诸天的大黑暗。这一世只能让他一个人独断万古了。